荣誉自从江镇回来就没醒过来，惊动了整个太医院，谁也不知道他得的是什么病，中的是什么毒，也不知能不能熬过这个冬天。不是忘情吗？怎么会醒不过来？这药无解，一旦用了就再无法回头了。难道是药出了什么问题吗？我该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小心。嗯，来坐下吃饭。慢点慢点。哎，慢点吃饭吧。我喂你啊。何子儿，你是觉得我没有手吗？不是不是。大哥呢？哦，他胸部有事儿。把侯府伤人者给我带出来。何大人，你们这是？刑部办案，拦者斩。这，老爷，这一大清早的，你到我忠勇侯府胡闹什么？侯爷，陈州奉命查办世子伤人要案。伤人？正是。哼，我就是打伤你家贺九龄嘛。赔多少钱？千金万金我都赔。有什么事我可以私底下说，非要闹到刑部？你是想和我忠勇侯府撕破脸吗？今日我来这一遭，看来侯爷还没明白，我们贺家不是要跟侯府撕破脸，而是从此势不两立。爹。嗯。我想去趟荣府，带荣誉去五华山找我师父。找你师父？救他？嗯。我已经让大嫂帮我给师父寄了信，希望师父能救荣誉。可你师父那脾性……我已经想好了，要是师父觉得荣誉他没有缘分，那我就跪在师父的门前求他，一天不行就两天，两天不行就三天，师父总有一天会心软的。吃饭，先吃饭啊。爹，你救救我呀！我不想去大牢，贺成周肯定会对我放肆。我忠勇侯府的人，是你们想拿就拿的吗？放开他，滚！当众寻衅滋事，造成他人受伤，有何不能抓？侯爷若再多说一句，一并以徇私包庇罪带回刑部，带走。走。爹，救救我！爹，爹，爹！小姐，爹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不能让弟弟就这么被刑部的人带走。你弟弟平时都干些什么蠢事？来人！皇宫里去禀告皇后娘娘。是。等等，北车，
我亲自去。是老爷。贺九龄确实有些怪异。如果荣誉他再也醒不过来，别说是我的手废了，就算是我死一万次，我也不能解脱了。其他的，老夫再观察看看，先告辞了。据我推测，下毒的恐怕另有其人。关主，贺将军跟贺小姐来访。来的正好。贺将军。啊，荣大人，请坐。好，请。九龄今天也来了。你的手。哦，已经没有什么大碍了，多谢大人关心。荣大人，我就不绕弯子了。今日来，是灵儿知道了荣誉的事。他想带荣誉去五华山找他的师父，看看能不能解了这个毒。荣大人一定听说过我师父玄天散人，他平生就喜欢钻研怪杰。与解毒相通吗？这啊，玄天散人在医术上也是有一番造诣的。当年我舍得让灵儿去五华山，初衷并不是为了拜师学艺呀，而是为了让玄天散人治好他天生的怪疾。哦，我倒是不知道九龄童年还曾有怪疾。哎，旧事贺某不想再提了。荣大人，但玄天散人在医术上确实了得，我想他一定会治好荣誉的。既然有这么厉害的师傅，我想九龄也应该有所建树。荣誉中的这个毒，先是让人呕血，后又让人沉睡，用什么方法都无法将他唤醒。那你说，是什么毒会这么的奇特？嗨，她一个小丫头，在五华山就知道瞎玩，她怎么可能知道呢？荣大人，时间都过了这么久了，太医院也束手无策。荣誉去五华山的事，还是抓紧时间，赶紧定下来吧。贺大将军，我不同意。为什么？占星馆的人，死，也要死在占星馆。哎呀，未必会死啊，荣大人，这可是荣誉的一线生机，你可不能如此固执。将军莫劝，寒山寺一行，我已经追悔莫及，这次我不会再让荣誉离开。荣家已经凋零到只有我和荣誉了，所以不论生和死，我们叔侄以后都会相依为命。荣大人，也多谢九龄为荣誉着想那么多，如此情深意切，得妻如此，乃荣誉之幸啊。
爹，荣大人想干什么？为何这个时候下聘礼？荣公子现在这种情况，还考虑什么成亲？再怎么样也要等他好了再说呀。爹，你怎么不说话？你真想叫九龄冲喜去吗？爹，行了，我。公子的聘礼是在之前一件一件亲自点好，现在已经全部送至府上。有劳了。嗯。哎，哎。皇上，皇上，上。荣玉，荣玉他怎么样了？你也想他好，对不对？你也想他醒过来，对不对？皇上，我有办法。你对公子真好啊。我对他一点儿也不好。不是这样的，我以前总是以为你喜欢欺负公子，可是现在所有人都放弃了公子，只有你还愿意救他。我相信公子的眼光，我也相信公子说过的，你不会伤害他。侍卫追上来了，怎么办？避开大路，先进密林，看能否躲开他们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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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吁！小芒，给我搜。
保持这么远的距离。受伤了，他这是扶着我呢。你们先喝点水，我去给你收拾一下。多喝点，都喝了，以后别总想着喝我口水，居然连饿了渴了都不知道。这嘉林第一公子变成了个大傻子，这忘情散。在不喜欢别人之后，还能变成傻子？师兄，你害死我了！
别喝了。这种事我可不会教你啊。该教还是得教，来喝水吧啊。陈州，去哪里啊？我得自己去找。去五华山的官道都设了关卡，你还要怎么找啊？多派人手，我亲自追踪。爹，灵儿带走荣誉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也不着急啊？着急有什么用啊？你妹妹认定的事儿，无论如何她都会去做的。你挡得了她这一次，她会想办法再做一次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她明明很讨厌荣誉，恨不得要跟她撇清关系，但这次却突然这么反常。这里面怕是藏着什么事儿呢？你是块狗皮膏药吗？能不能别再粘着我了？哎呦，这吵架了？珍惜点呀，姑娘。姑娘，你这相好的长得俊，对你又好，不好吵架的。被子之前新晒的，你手不方便，我来帮你铺。啊，不用，交给我。想好的就行。这神仙小猫一看就是大少爷，怎么能干这种活？哎，还是我来吧。啊，对了，给你们做好了晚饭，放在厨房里，等你们吃完饭回来，这儿我就弄好了。谢谢大娘。哎，吃饭去。一个手，对，一起，好，哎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夹。看我，哎，没事啊，不急，不急，慢慢来。嘴里，啊，你自己嘴里，放自己嘴里，荣誉，条件有限，就不弄什么洗澡沐浴、分床地铺的了，凑合一晚上吧。把鞋脱了，上床睡觉。鞋，脱鞋。把鞋脱掉。上床睡觉吧。啊，躺下。
盖好被子。当初那个在客栈宁死不从的人到底是不是你？现在在这儿的要是那帮缠你缠得不得了又不好意思开口的贵女们，肯定把你吃干抹净。你怎么变得这么傻啊？话说回来，你醒过来到现在都没有发出任何声音，嗓子不会是坏了吧？荣玉，张嘴啊，说话啊，说话呀，啊啊啊！啊！喂喂。你是猪，你是猪。真好，你能活着真好。只要你能像现在这样醒过来，我就很满足了。多谢老天爷没有让我错得太离谱。你不会吃饭，不会喝水，没关系，只要有我贺九龄一口吃的，一口喝的，绝不会让你饿死。你听不懂我说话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咱们从头学起。等我们到了五华山，让师傅帮你把毒解了。你就又是那个供奉七月的占星公子了。你干嘛？我贺九龄的一世英名就栽在你手里了。早就说了吧，这种男人不能嫁，傻不傻的吃亏的都是我。去！去！行了，行了，就起来吧。把鞋穿上去。我看我的手有没有好一点。忘了，你是个听不懂话。你听懂我说的话了？茶壶，我要喝水。我贺九龄。日落黄昏，斜阳辗转千里，远方夜半琴声，月自杀，旧
盏几度难相忘，提笔相思成行，宿命喧嚣于纸上，最烈的酒最难忘，情到深处不可逃，回眸，回眸，有你，有你守候。岁月可曾回首，几度悲欢离合。思念落地成霜，化作灿烂星河。你悄悄地转身，亲手合上一卷册。笑问情夜人间，星星几颗。